小芳，你现在没事做啊？别人被你吓跑了。海江，你老婆来了。啊，哪里啊？你还躲什么躲啊？以为我看不见你吗？这么冷的天还要来钓鱼，我真是服了你了。老婆，我就钓鱼费。加衣服了没有啊？加了。杨哥，怎么回事啊？杨婶怎么不骂你了？现在我哪里知道啊？我跟你说了多少次了，不要和他做轮胎精，你就是不听，是不是想变成他那一事无成的样子？我才一事无成呢！我老公抓你惹你了吗？别这样说了，你不是也反正你老公钓鱼了吗？我这也是听你说呀。有你这样说人的吗？分明就是瞧不起人吧！我老公凭什么要你说啊？不说就不说啊！杨哥，别钓了，回家去了。别人不愿意接近咱们就离他远一点。老婆，这个怎么了？你们怎么了？就是我去钓鱼，不像以前那样凶，而且还副总，没事啊。过日子嘛，一大半是柴米油盐，只有一小半才是吃喝玩乐。你就那点爱好，我总拦着你也不是办法呀。以后你有时间想去钓就去钓吧。再说了，我老婆只有我自己可以说，谁说都不行。老婆，你真的好。滚！拿着你老婆来了，还不赶紧跑？切，吓唬谁呢？我来钓鱼早就跟我老婆打过招呼。谁像你啊，除了钓个鱼还偷偷摸摸的，真怕被老婆发现。我就搞不懂了，钓鱼是一件放松心情的运动，又不是什么偷鸡摸狗的事，你老婆怎么就这么反对你钓鱼呢？谁知道啊，都准备好了，让我试两杆呗。想耍两杆呢、啊、行，来吧。杨哥，剩鱼了，抽啊抽啊。哎呀，你会不会啊，抽慢了。我再试两杆还是。哎呀，你会不会啊，不会就让我来。还是再让我钓两杆，等下别人钓了上来。这是一首简单的歌。老婆，我回来了。怎么回来这么晚呢、啊、哦，我在城口看他们老人家下棋，所以回来晚了。老婆，你手机呢？借我手机干嘛呀？给你抢来过，以后这个晚上设定再给我。行，等一下我去试试，晚上我想吃鱼，等下你去弄两条回来。想吃鱼呀、啊？鱼嘛，那只有椰子回味才好吃，市场上是没有的，那只能去钓嘛。行吧，那你就去钓吧。真的吗？那我去了。这个不上进的东西又在钓鱼。有没有你就不能管我阿良啊？他又去钓鱼了。没事的，表姐，是我让他去的。你不是一直都不喜欢他钓鱼的吗？怎么现在还叫他去钓了？以前他是什么事都不做，一天到晚就想着去钓鱼，但现在不一样了，每天还会出去找点事做，回到家的时候还会帮我干点农活，不忙的时候去钓也没事的。放心了，表姐，我有分寸的。好吧，那你有分寸就行，那我先走了。老婆，吃鱼啊？不是要吃鱼吗？怎么不吃啊？不要不说我喜欢吃鱼，哪来的借口去钓鱼啊？是呀，老婆你有心了。行了，赶紧吃的鱼吧。都几点钟了还在钓？怎么了？早上不是跟你说了吗？那就叫咱们去他们家吃饭。表哥刚从外面回来。我不信。干嘛不去啊？每次去他们家都被他们说这说那的，特别是你表哥，我不想去。如果你不去的话，他们更要说你了。别再了，快点跟我走。这两年混得不错嘛，买车了。还行吧，就挣了一点。那也挺不错的，就是要改天再聊。表哥，这是你的车啊？是啊，表妹，还不错吧？嗯，不错的。好。大宝，你没事吧？这老头怎么回事啊？不长眼吗？看把我车刮的，赶紧赔钱。我爹要赔多少钱啊？修这个起码要300。
这么多。就这么一点吧，很少的，咱们别为难老人家了吧。是啊，表叔，还是算了吧。算什么算？你算老几啊？不急不要钱了，在这里当什么好人呢、啊？什么叫当好人呢、啊？你说话怎么这么难听呢、啊？就管那么一点烟，人家赔钱。得劳人处且劳人，这个道理你不懂吗？怎么出去几年变这副德行了？老妹，我什么德行？你给我说清楚。好了，别吵了，我朋友都是了。哦，行了，快走了。怎么了？怎么了？又是那个老姐。大伯，手机掉了。姑娘，这不是我掉的。阿婆，是你的。手指两个人之间的。梁哥，今天休息怎么不去钓鱼啊？又想吃鱼了。出门怎么这么慢？快点，快点，快点。不爱之前，看着你哭泣的脸，你是我这一生想要的美丽女人，你是我这一辈子最难忘。梁哥，今天口味怎么样？我想回去了。要不你先回去，我老婆二十几，我想多钓几条。那我先回去。梁王，钓鱼呢？是啊，小妹什么时候买新车的？带我一程。坐不下了，坐不下了。半山愁，半山忧，半山流离，半山看。老婆，你怎么来了？钓个鱼都不知道回家，快点上来。今花心眼